开始拆了，哎，走。我来做的吧，一样的嘛。啊，那全部在这里。没查好，没查好嘎。没查好，你可以，我直接重新好。你需要重新查一下。有人去吗？嘎？啊？也出人去？没有。我搜一下，把搜了之后重新查一下。还有自己是不是效果好一些？他自己效果肯定好。收音，哎，其实看咋个？100多块钱，2斤多块钱啊！我前几月搞完了，现在降了，不晓得，我来买就早就买了。屏幕上的3个的话嘛，摄影师用就对了。就是一个声道左右声道，可以开4声道，这个可以开前后。这个收音你可以。你一般用的几个？用的哪个？开全向，它那个就用前。这个全向，这个是前后。我晓得那个太有。这前后收的啊，我来告一下有没有效果我觉得还是可以，就看你。反正肯定是有效果，要对比。这个毛毛不带过贵呀，带不带无所谓？带了无所谓，它下发风的吹风的时候，就一般带上嘛，管它的，反正不占那个。塞不中，那一撇都没得。把它调一下。呀。近一点，再近一点点。7个腿。
姜末来了，王杏来了，小罗来了，曲珍，小王九宝，小蛋臭，这是庸儿，老福。
Yeah.
啊，不后。 路边看见了我。
开始送他嘛，什么？叫多尔。放在里面，卡片照片都做了。无加膜在，看到吗？啊，哎，完了。谢谢。对，你看是个肉类。好，谢谢。应该没有那个啥子。佛像拿到了吗？哦，拿了。哎呀，姐，你来帮我一下啊。可以啊。俺的30钱了。快去哪里？干嘛？来吧。哎呀啦啦啦！拿东西了没有？拿东西了没有？拿了吧？谢谢。这个是啥？这个棒棒的是吗？这个是香，对，炸香。我估计是。这是哪个送的？嗯，好，对不起那个旁边耍。
还可以吧，25、6度。啊，还是一样的。明天29度，今天20，今天最低的温度20。啊，端午节我还进去了。哪儿去？你去丹子啊？丹子县。你去和金先生和那个云峰他们在一起了嘛？我想去丹巴。他们都在一起了嘛？他们都在丹巴的嘛？他们今天在跳的嘛，还没跳完应该。丹巴那边。我看那个于辉发了个嘛，那个他们在丹巴那个啥服装队成立那个。我哪里都可以拍，我加了一个甘孜县的美女。到时候跟他拍视频。蛇达去嘛？你在蛇达？蛇达也有拍的，蛇达小鸭子。朗卡那边。那边有2个。但他们晚上光线不好。广场很大，但是光线不好。蛇达我应该不急，还是急甘孜县。